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专注于各位中老年朋友的情感疏导、养生健康、心灵陪伴。您的到来是志恒最开心的事情。觉得文章不错，记得点赞或者评论。您的每次互动都是志恒越做越好的动力。人们素有养儿防老的思想，我觉得是时候改变了。从我们这一代人开始，放过孩子，也放过自己，让他们真正的去飞，也让自己真正的享受晚年，和老伴旅旅游，走走看看。很多老一辈的人为孩子、为家庭奉献了一切，拼死拼活一辈子，最终的下场却非常凄凉。我们千万不能像王大爷一样，直到卧床不起的那天，才明白自己没准备好这三样。看的过程中有什么感想或者看法，欢迎下方评论区留言。同时别忘了点击订阅按钮，志恒非常需要您的鼓励和支持。为子女付出整个后半生。王大爷今年已经70岁了，现在孤身一人，年轻时娶了个老婆，老婆三年给他生了两个儿子，三年抱两个，本来是天大的喜事，王大爷非常的开心。可是孩子生下来的四年后，老婆就因为意外车祸去世了，留下两个孩子和王大爷一个人。王大爷是真心爱孩子的人，为了孩子他坚持终生不再娶，他怕孩子受委屈，他觉得很多后妈对孩子不好，像王大爷这样的好人现在已经不多了。很多男人都不愿意承担养孩子的责任，老婆去世后无论如何都会马上再娶，因为他们想要找个女人来养孩子。可是王大爷自动承担起了养两个孩子的责任。王大爷一个人既当爹又当妈，把儿子抚养长大，生怕儿子将来过不上好日子，不能娶老婆，怕儿子在社会上抬不起头来，所以他做了很多苦力活。不仅只是做苦力活，还专挑那种对身体伤害程度大、挣钱多的活。身边的人都劝王大爷别这么拼，身体要紧，但王大爷不放在心上，他很执着。他认为两个孩子从小就没了妈妈，自己一定要竭尽全力给他们最好的一切，才能弥补内心对他们的愧疚。我把钱全给了儿子。王大爷把所有钱都给了两个儿子，自己从来都不花钱，舍不得吃舍不得穿，一件衣服能穿好几年，很多衣服袜子都穿破洞了还在继续穿，从来都舍不得对自己好。他认为做父母的就应该为儿女牺牲一切，养儿防老，将来儿子们也会报答自己，老了以后也能依靠孩子。但王大爷的想法还是太天真，因为儿子们长大之后肯定要娶老婆的。许多男人娶了老婆之后都变成了老婆奴，老婆说什么他们就听什么。儿子的内心虽然对他有恩，但媳妇们和他只是陌生人，媳妇掌权之后也就由不得他了。儿子们娶了老婆之后纷纷搬出了王大爷的家，王大爷一个人留守在老房子里。如果王大爷老了之后身体很好，他留守在老房子里过点自己的小日子，喝喝自己的小茶，和朋友们聊聊自己的小天，那也不失为一个愉快的晚年。但老天爷并没有这么眷顾王大爷。王大爷老年之后身体疾病突然开始大爆发，是因为年轻时太过拼命，太不注重身体的保养，所以70岁的王大爷悲哀地成为了失能老人。王大爷万万想不到，靠了自己一辈子，一个人独自养活了两个儿子，可是有这一天会沦落到这种境界，连照顾自己都成问题。失能老人的悲惨命运。两个儿子开头还挺有孝心的，还愿意轮流照顾王大爷，但两个儿媳妇对王大爷毕竟没有感情，总是对王大爷很不客气，总觉得王大爷拖累了他们，从来没有给王大爷好脸色看过。儿子和儿媳妇毕竟有自己的小家庭，要为自己的小家庭而努力。大儿媳生了二胎之后，生活压力变得特别大，就天天骂骂咧咧，每天骂老公，骂王大爷，说王大爷怎么不早点去死。
迫于大儿媳的压力，大儿子也不再照顾王大爷，因为生了二胎之后，他们全家的日子本身就很难过，根本就没有精力再照顾王大爷。大儿子和大儿媳不愿意照顾，所以照顾王大爷的责任就落到了小儿子小儿媳身上。小儿子和小儿媳也不是省油的灯，两个人经常吵架，两夫妻的感情不是很好，动不动就闹离婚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小儿媳怎么会给王大爷好脸色？两夫妻感情不好，小儿子对王大爷也不怎么有耐心，有的时候还会当面咒骂王大爷。被自己的亲生儿子诅咒，王大爷觉得活着就是在受罪。他想，也许早点离开人世，才是对所有人都好的一件事。早一点离开人世，就可以早点去找自己的老伴。养老终究是个笑话，很多儿子长大后娶了老婆后，只听老婆的，养儿防老根本就靠不住。人还是应该对自己好一点，多多保重自己的身体。所以人们的思想也要发生改变。要知道，如今的社会，养儿防老已经不能适应了。那么老人要想自己的余生过得幸福，就要具备以下三个本事。一，储存健康的身体。老一辈的人的思想就是节约，很多老人为了节省粮食，就经常性的吃一些剩饭剩菜。其实这样对身体是不好的，但是他们总想着能省一点是一点，而且身体有时候不舒服的话，他们也会为了省钱不去看病，为的就是给自己的孩子减轻负担。之前在一个平台上得知，一个老人因为得病，前期需要花费10万元的手术费，可能之后还是需要花一些钱的。老人的选择是谁听了之后都会感到惊讶的，因为老人选择了离开医院，等到家人找到的时候，老人已经去世了。当然，这是老人自己的选择，可是也还有更好的选择。老人要知道一个道理，就是攒钱是没有用的，储存健康的身体才是硬道理。所以不要为了攒钱而去消耗自己的身体健康，这样是不值得的。人们在步入老年之后，不要再用自己的健康换取其他的身外之物了。要知道，你是可以变相的攒很多钱，但是当你的身体出现问题时，你花的钱远远超过你攒的几倍，甚至是十几倍，这样算一下就知道划不划算了。而且有时金钱也不一定买得来你健康的身体，届时你给孩子带去的将是更大的负担。二，有自己的积蓄。如今的人没有以前的人那么朴实了，而且人们越来越喜欢攀比，这就造成了很多人的花销和他自己的收入是不成正比。而且有的人想要自己的生活水平高一些，就开始买一些自己并负担不起的东西，这就导致他们在年老的时候没有自己的积蓄，就要靠自己的子女来支撑自己的生活。这样的人生看似活得高水平高质量，实则很凄惨悲凉。所以人们一定要为自己的后半生做好规划，而不是现如今生活的浮华而后半生变得苍凉。人到了晚年，什么都是需要花销的。俗话说，钱不是万能的，但没有钱是万万不能的。就是说，金钱对于任何人都是很重要的。在这个世界上，金钱从来没有消失过，可见它的重要性。人们要知道，就算是自己的亲生孩子，也不一定能靠得住，所以不要把自己的全部希望放在孩子身上，自己的手里一定要有积蓄，这样在自己遇到困难时候也不用犯难。俗话说，靠山山会倒，靠水水会流，靠人不如靠自己。所以自己手里有点积蓄，才能防范于未然。三，有自己的生活。父母大都是把自己的很多时光都花费在了自己的子女身上，也都是把自己的全部希望放在了子女身上，想要望子成龙，望女成凤。可是实现这个愿望的人很少，而他们也为此感到失望，有的父母甚至因此遭到了子女的厌恶。而当他们老了之后，却发现每个孩子都有自己的事情做，
即使他没有走你所规划的那条路，人生过得也没有很差，而且子女也越来越不需要他们了，他们就会很恐慌。也正是因此，很多的老人需要陪伴，才会不断地插入子女的生活。人们要知道，人生就只有这一辈子，你的前半生都为了别人而付出了，接下来你想要做什么就去做吧，追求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，这样才不会给自己的人生留下遗憾。不要总把自己的希望放在下一代人身上，要知道他们也在为了自己的生活而努力奋斗，没有大量的时间来陪伴你。也要懂得儿孙自有儿孙福，有些事情并不是你能够决定得了的，而且你总有离开孩子让孩子独自翱翔的那一天，不如早早放手，让他能够有能力去面对这个世界，你认为呢？这篇文章说得很有道理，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和之恒相约，每天不见不散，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